战力是什么哇？怎么在新加坡穿这种天气哦？哎，新加坡穿这种天气，你看好热闹。会讲啊，在新加坡这么热的天气穿这样的一个恐龙装，只有三个字，这个要 beep 掉。太热了啦，所以我下一次我已经跟他们要求了，只要是户外要跳舞的，我就穿这个，穿这个嘟嘟装。穿哦。你是小丑。你怕什么？谢谢。你看我现在传到，虽然是拍戏，不拍戏，对，没办法，钱难赚。你们看我很像躺住，其实我的景色很帅。你去不出来吗？建议大家来试一下，如果不要命的话，来不及了。你觉得有可能呗？两堂课学得会这个呗？嗯，上面的，very minor. I forgot to release the index for the G. For the last one. Yeah.有在家练习吗？会吧。Stress 吧。我又不是 singer， 我是 dancer。你看的复杂。哈哈哈哈哈！我每一杯水满了，你就出来。哈哈哈哈哈！我很痛苦啊！